加班，总在暗中输我的多巴胺。没睡过跳舞，给金童五十八般。他们在念书，我却报了吉他班。 父亲差点被在公司所谓的好友陷害入狱，那些坏际遇之后还在继续一场突如其来变故，花光了家庭所有的积蓄。那时中考的那年，我从我的母亲口中得知父亲查出癌症需要手术，他的表情抽搐。每天每夜在病房守护我，曾做过100个梦来梦见那是医生的口。那个夜晚，我的抬头望着天上的星星，祈祷父亲能够平安出院，出现回我身旁。母亲告诉我说，孩子你要坚强，擦干泪流的脸庞，男儿就该挺起胸膛写到这里。我的感谢上天眷顾着你。 故事覆水会被苍天，让我想过的梦过的看过的念过的全都实现了，然后想过的看过的变过的全都再见了。三年高中我又辗转了3个学校，兴趣高考还算成功，成为了父母心中的骄傲。到了大学又转了2次专业，也导致浪费了太多学分，多了我念完才毕业。或许是命中注定，命途多舛，又或是老天爷天生对我不满，我开始不安，心中背负家庭的负担，每个夜晚只有月亮明白我的孤单。 Quadra kill!
我是帅气男孩。 OK OK。 伏低，我会换一种飞字，陪着你脸红。